给你看到的英英小姐，我一个吓一跳，我听你歌几十年嘞。市长当选人韩国瑜一站上台，看见这一位一身红洋装的资深艺人于英英，立刻惊讶的倒退一步，简直不敢相信，看到心中偶像，先是握手，再来一个大拥抱，韩国瑜变身成了小粉丝，两人还一起合唱经典老歌。爱上你永远不后悔，除了你自信又有谁？韩国瑜加码自己 Q， 再唱一首《飘香梦》。我只在播放我最爱《飘香梦》。爱上你，爱上你心底，却不能看我在想你。歌词朗朗上口，韩国瑜自称是于英英铁粉，喜极呢。但出席重点也没忘，要帮旗山毛豆农民大力推广。高雄知名度哦，一点怕刚才都怎样？我们重视品质。再说一次，不管任何产品，毛豆，还有其他一切。我们要重视品质。虽然站台时间只有一下下，但韩粉们见到韩国瑜本尊热情沸腾，抢拍照抢签名。更意外的是，听到准市长大秀歌喉，经典老歌一首接一首，也算是韩粉们的特别福利。记者高雄综合报道。